大家好，这里是最美农舍，我是圆圆。今天呢，想带那个小马犬去给它打那个消炎针吧，还是？嗯，这两天我看搁家里给它喷那个药，天气实在是太热了，嗯，效果不是太好，不是太明显。我怕它那个地方，别万一发炎，到时候就不好弄了。就这个地方，我看效果不是太好，关键是后边它咬破的那点儿。现在天热，怕它发炎了。我今天还是带它去打针吧，这样打完针才放心。这家伙可兴奋了。是迷途中最亮的星，照亮了未来和曾经，支撑着每一段路前行，生命中所有拥抱和相遇，云淡风轻是归途中最美的心情，你的眼睛点燃了现实和梦境，云淡风轻下个轮回是否能记起你的声音和那大给他打个消炎针吧，我看他腿那了太热了，精神不好呢。那不能听你这个腿。没听，就天天给他用。但是我看我感觉他后脚跟就是后边那个脚那点。那点太厉害了。那咬的深。是的。啊，你给他打个消炎针吧，这样好的快一点。太热了，怕他发炎了。别走，不能走，你知道打针了吗？不打针好的慢，知道吧？你这老后脚跟一阵淌血，淌的人家地都是的，不打针根本都不管。那点破的太厉害了，别动了。你看路好，听话哈，乖乖乖，好好好。快点啊，老师。嗯。啊。这里边路都高了。我打完他的脚疼。我打几个弯。好好看你。行行，你给他多少钱？我算了，好嘞。是吧？啊。明天再来打一针行吗？我看他那。他那个，你看他淌血啊！他这点这事儿都好了，就是后边那点还不行。他自己咬就麻烦，疼呀。嗯。你给拿点外去的那个药。拿五个吧。走了走，走喽，看他俩。